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西 B 面黄思维。很多爸爸妈妈应该都有这样的经验，我们带小朋友去看诊啊，然后医生在听诊的时候就说，你小朋友有一个心杂音，这需要做检查。然后呢，你带到医院去做检查之后，检查起来也都正常的，这个心杂音我们需要担心，是不是代表小朋友有一些心脏病的状况啊？检查都正常的，会不会是没检查出东西呢？那我们今天就来讲一下心杂音。那在讲心杂音之前，我们要先讲什么是心音，那才能够讲说什么是心杂音。我们会怎么样模拟心脏的声音？大家想一下，我们怎么模拟心脏的声音？我们撞声时会说咚咚咚咚咚咚，对不对？这撞声词是什么意思？我们其实第一个咚，这个是指的我们房室瓣关闭，我们二尖瓣、三尖瓣关闭的时候的声音。那第二个咚呢，我们是指我们的肺动脉跟主动脉关闭的声音，所以就会发出一个咚咚咚咚的声音。那所谓心杂音，就是除了咚咚这两个声音之外，在整个心脏周期里面出现不正常的声音，都叫心杂音。所以这种心杂音非常的多。那当然爸爸妈妈会觉得这不重要啦，你告诉我为什么会有心杂音，是不是代表他有心脏病？这个比较重要。那我们当然就回答了，其实心杂音的意思呢，就代表说，小朋友有可能有心脏病哦。那我们就要来简单讲一下历史。其实以前的心脏科医师，古早的心脏科医师来讲，他可以透过听心杂音来诊断你是哪一种心脏病。听心音这个训练其实是相当复杂的。心杂音在不同的姿势下，你是躺着的，你是站着的，你是蹲下来的，你双手用力，你吸气，你吐气，心杂音都会有变化。根据它变大声或变小声，我们可以诊断，譬如说它是二尖瓣闭锁不全，或者它是比较像是主动脉下载，或者是它其实是肥厚性心病变。以前的心脏科医师是可以透过听诊来去分辨这些心脏病，也就是说他可以透过听诊分辨这个心杂音来告诉你这个是什么样的心脏病。那但是大家可以想一下，你们现在去看诊的时候，不论是看小朋友也好，大人也好，那个医师拿听诊器在听心音的时候超过1分钟的有没有？非常少。更不要提他叫你站着，叫你握拳，叫你躺下来，叫你变换姿势，叫你蹲着，叫你深呼吸，叫你吐气，几乎可以说非常少。那意思是什么？意思是代表现在医师比较不认真嘛，大家都比较不认真看病嘛？当然不是这样子的意思，那是因为我们已经有更好的方式，我们可以不用透过心杂音去诊断心脏病。近年来啦，因为超音波的普及，其实超音波是一个透过视觉的，是直接去观察心脏的结构。那人类本来就是比较视觉的动物啦，透过视觉的观察，我们可以很直观的知道心脏上的结构有明显的异常。那这当然也比我们直接透过听诊去做判断更加的准确。我们其实之前也听过了，心脏超音波可以诊断就是大部分的心脏病，所以其实现在听诊动作，我们听到心杂音，我们不会特别透过听诊的方式去做一个诊断跟分辨。为什么？因为其实心脏超音波可以提供的资讯我们更为丰富，所以我们通常听到心杂音之后，下一步是什么？就拍个超音波看一下心脏有没有异常，这其实是一个比较准确的方式。那所以以往我们使用心杂音来诊断心脏病这个方式其实已经慢慢被取代了。现在其实比较像是心杂音，然后透过心脏超音波来确定是不是有心脏病。所以我们听到心杂音之后，如果你做了这个心脏超音波，这个更准确的一个检查，也发现心脏的结构是正常的，那其实就不太需要担心。那当然这时候有些爸爸妈妈说，不是啊，那他为什么会有心杂音？为什么会有心杂音？你告诉我他为什么会有心杂音？你说结构都正常啦，我去给A 医生听到说，你心杂音很大声要处理啊，去给 B 医生看，他也说，你这心杂音很大声有没有做检查？确定没问题吗？我很担心那确实我们就来讲一下，小朋友其实常常发生这样子的检查都正常，但是心杂音还是蛮大声每个人都听得到的状况。我们通常这个会叫做 innocent murmur， 直接翻译的话就会叫做无辜的心杂音。那或者是有些医生会讲功能性心杂音，这个都是同样的东西。那会造成这种 innocent murmur 的原因通常有几个啦。第一个就是小朋友在生病的时候，发烧的时候，往往都会产生一些心杂音，这是正常的状况。那爸爸妈妈就可以想一下，会不会是每次带到诊所看病的时候，其实小朋友就是刚好就在发烧生病，然后刚好有个心杂音就被医生听到。小朋友病好了之后，你不会特别再跑去说医生你来听听看他心杂音好了没，也不会嘛，因为他感冒就好了，就不会特别去看嘛。有时候有可能是这种。那另外一种常见的新生儿的心杂音，就是我们之前听到的周边肺动脉狭窄。周边肺动脉狭窄其实也会产生一个心杂音。那这种呢，随着这个肺动脉越长越大的时候，它其实就杂音就会消失。那如果小朋友都不是这些状况呢，他也都没生病啊，他也没周边肺动脉狭窄他已经长大了那为什么还会有这样的心杂音？我们会说在2到7岁的时候，其实这个小朋友还在长大的过程啦。这种心杂音的成因大部分都是因为我们心脏的结构是这个样子通常小朋友还在长大那我们就会说，其实有时候是我们的心脏长比较快，我们主动脉长得比较慢，那它就会有点不成比例心脏长大，主动脉还没来得及长大，还是稍微偏小的时候，那这时候心脏在收缩的时候，把血液打到一个比较小的管道，那这时候就会产生一个收缩期的心杂音。这个心杂音其实算蛮常见的。这种心杂音呢，通常到6、7岁会慢慢消失。那所以最主要是要跟爸爸妈妈说，不要太纠结于心杂音这3个字就是说，如果小朋友发现心杂音有点担心，当然是正常。但是说，如果你都已经做一个更高级的检查，我们说心脏超音波，已经确定它结构上都没有问题那就是一个正常，我们就会归类在这个无辜的心杂音里面就是它有心杂音，但是没有问题。这些无辜的心杂音都是随着年纪长大，我们会说大概7岁以前都算正常，7岁以后这个心杂音就会消失。
所以就不需要太过担心。所以我们最后就总结一下，小朋友如果有听到心杂音，其实第一件事情就要去排一个心脏的超音波，确认结构上面有没有特殊的问题。其实如果没有，但是它杂音一直都存在呢，这就是符合我们所说的无辜的心杂音。这类心杂音其实在随着小朋友长大就会消失，就不太需要太担心。以上就是小朋友心杂音的简单介绍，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下次再见。如果喜欢我影片的话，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我的脸书也会定期更新，上面会有许多小朋友疾病上的介绍，以及一些有关于小朋友先天性心脏病的小知识，供大家做参考。谢谢大家。